只有笑着人去发颤，一天的结束都是另一个开始。人人都无缘无故的活着，在继续。我好像永远可以讲给你的很多故事。我觉得什么时候消失都无所谓，钻石就是雨滴，分别的治疗也如同电影，即使绝不会忘记明天，也照样难眠。我可以给你讲很多的故事，欢乐的源头深藏大地，因为爱你看到我受伤的昨天是日历的标记，如今是波纹般的扩散，最后这是不是我们的故事？还有吗？